就在前两天，霍格沃茨遗产官方释出了四支超过一分钟的宣传片，来分别展示了四大学院的公共休息室，而其中啊也是藏了各种细节和彩蛋啊。老规矩，如果喜欢视频的话呢，还请来波免费的一键三连支持一下，点赞破千，两天内干出下一期视频。那么本期视频我就来聊一聊我的第三新属学院——赫奇帕奇的公共休息室。相信我，看到最后你一定会，看到最后。首先，我们来看一看中文网上关于赫奇帕奇学院的介绍。赫奇帕奇学院的创办者是中世纪女巫赫尔加·赫奇帕奇，是所有学院中最包容的。他们更加看重成员的努力、容忍、忠诚和公平竞争，而非他们的特质。代表动物是獾，代表色是黄和黑。赫奇帕奇可以大致对应元素土，而这是学院选择黄色与黑色作为代表色的原因。黄色代表小麦，黑色象征泥土啊。看来还是我老家东北的黑土地。那这就不应该叫獾了，应该叫茶。接下来是一长串关于公共休息室的描写，请允许我有感情的为大家朗读一遍。赫奇帕奇公共休息室从没有外人进过，它也是唯一带有驱逐装置以防止非法闯入者的学院公共休息室。在厨房附近右手边的走廊里，有一堆放在阴暗石槽上的大木桶。如果按照赫尔加赫奇帕奇的节奏敲击第二排中间第二个桶的底部，桶盖就会旋转打开，从这里就可以进入赫奇帕奇的公共休息室。如果希望进入的人没有按照正确的旋律敲击，敲错了木桶，或者敲击的次数不对，那么另外一个桶的桶盖就会爆裂，让闯入者的身上浇满醋。不过只要穿过入口通道，就会发现赫奇帕奇学院的宿舍是一个相当舒适温馨的地方，这里总是阳光明媚。学院的公共休息室是一间朴实的圆形大房间，天花板很低，通过圆形的窗户可以看到窗外的蒲公英和摇动的青草。房间的装饰强调朴实的感觉，随处可见悬挂或摆放的植物，他们有时候还会唱歌跳舞。带有黄黑图案和目光同边的长毛绒沙发和椅子非常舒适，迎接着赫奇帕奇的学生来这里休息，或者谈论那些由院长斯普劳特教授带来的有趣标本。赫奇帕奇的学生通过一扇圆形的大门进入自己的寝室。在幕后故事中有几点有意思的地方跟大家分享一下。在勾开罗林的早期计划中，赫奇帕奇的代表动物是熊而非獾。在霍格沃茨的全部四个学院中，从赫奇帕奇学院走出的黑巫师最少，明明代表色就是黑色啊，此所谓物极必反了。赫奇帕奇的大部分成员都是金发或者黑发，看来咱们大多数华人哈迷可能都要进入赫奇帕奇学院了啊！再过不久，赫奇帕奇学院将会成为霍格沃茨最大华人社区。赫奇帕奇休息室是唯一一个哈利在学生时期没有进入过的学院休息室。不仅如此啊，这也是一千多年来唯一一间没有学院以外的人见过的休息室，因此也成为了最安全的休息室。此休息室呢，也是唯一一间有绿植的休息室。接下来，我们来聊一聊宣传片中的细节和彩蛋。视频一开始，我们就来到了休息室的主室。从开始画面就能看出，休息室的基调是让学生们都回归大自然。放眼望去，全是绿植，绿植的盆数甚至都比学院的学生数量多。圆形的地毯，再加上之后展示的建筑风格，也大多有圆形的元素，就可以看出来这学院的园艺是真的好。左侧一个大壁炉，上面有代表动物獾的浮雕。和格兰芬多的大壁炉不同啊，赫奇帕奇的大壁炉呢，就给人一种非常温馨、大自然的感觉，仿佛一下子就把你拉到了一间林间小屋。另外值得一提的是，这里的浮雕是我找到的休息室中唯一一处带有学院特色的地方，在其他画面中呢，我都没有看到獾的身影。上面的挂像很可能是学院创始人赫尔加·赫奇帕奇。手上的金杯也很可能是他的其中一件遗物。传说此杯有各种魔力，之后呢，被伏地魔抢来变成了一件魂器，在原著中被赫敏和罗恩用蛇怪的毒牙摧毁了。中间的这一大扇书架，不管是从形状还是大小，都像是一个隐藏房门，可能通向的地点呢之后再说。右侧远处有一个公示板，上面依旧是有之前说过的球队宣传海报。另外我们真的看到了可以跳舞的绿植啊，这要不是在霍格沃茨，我还以为他是格鲁特亲戚呢。第二个镜头展示了房间另一侧的场景，首先可以看到墙上有一些肖像画，可以自动浇花的花洒，墙上呢也有一些盘子装饰品。其次可以看到更多的休息室的结构，左侧一楼圆形拱门可以去到另外一边的房间。其次呢，还可以从这里的环形楼梯上到二楼。接下来的镜头，我们应该是来到了主室的另一侧。通过一堆一模一样的圆形拱门来看，这些隔间呢，应该都是学生的寝室。远处呢是储藏箱。休息室二楼依旧是学生寝室，可以看到空间呢，相比一楼稍微的宽敞一些。隔间与隔间之间还被做成了这种没有窗户的飘窗。
这一幕我们来到了休息室的入口，休息室安置在一个酒窖中，沿途可以看到很多画作、酒桶和带有学院标识的火堆。在这里的走廊里，我们看到了一幅巨大的水果篮画像，很可能是通向某个房间的房门，应该就是之前展示的厨房。根据中文百科所写，如果要进入厨房，需要轻挠水果面向上的一个梨，它会发酵并变成一个门把手。休息室确实也是和厨房在一个走廊上的，所以如果这个猜测正确的话，之前提到的疑似暗门的书架可能就是一处通向厨房的通道，方便学生们去借一些宵夜。与我们擦身而过的勒夫斯手里捧着一摞书，前面还有一本打开的并且可以自动跟随的书。那我就纳闷了啊，如果书本可以自动跟随的话，为什么不让手里的这一摞也自动跟随呢？还能节省一些体力。在进入酒桶的前一刻，我们看到了一个透明的悬浮物体，可能是旁边的学生在施展什么咒语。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学院休息室正门直接就打开了，并没有之前介绍中所提到的敲几下的细节，但是在之前的 Auto Desk 演示中，我们是可以看到开门画面的。所以有可能在玩家第一次或是前几次进入休息室的时候，还是需要其他学员的指导才能开门，然后再之后为了游戏的游戏性考虑才减少了这些步骤。休息室入口的酒桶身上有两个浮雕，而另一个酒桶呢则有三个。另外之前有观众私信问我，为什么四只休息室宣传片中没有一处让玩家看到从休息室门口走入休息室的画面呢？是不是因为游戏需要夹带呢？我觉得当然有这种可能性啊，不过从这里的画面来看，至少休息室入口正对的场景和人物都已经加载完毕了，所以我个人感觉仅从这里来看，进休息室可能是不需要加载的。这里背对镜头走过去的应该就是学员幽灵胖修士。他的传记特别的搞笑啊，他从霍格沃茨毕业之后呢，就成为了一个神职人员。不过高级教师们开始怀疑他治疗痘病的方法只不过是用一根棍子去戳农民，加上不明智的他总是习惯从圣餐杯中变出兔子，所以呢，他最终被处决。从这里的画面中，我们可以稍微推测出休息室隔间的数量。这里能看到四扇门，最左边的门呢正对着入口，所以如果休息室是中心对称的话，那么镜头另一侧应该也会有另外三扇门。也就是说，休息室上下两层，每层七个隔间，刚好一个隔间呢对应一个学年的新生。从这个场景可以看到，左手边的储藏箱，右手边的快速移动点，以及远处的休息室入口，也就是在大壁炉的旁边。另外，拱门前面的地砖蛮有意思的啊，上面有一些插图，又是胖修士。墙上的画是魁地奇比赛的画像，而且这么一看的话，墙上大多数画像都是和魁地奇与美食有关。确实百科中有提到啊，除了魁地奇比赛，学员都很少和其他学员竞争，说明赫奇帕奇学员还是蛮重视魁地奇比赛的。赫奇帕奇学院的公共休息室结构相对非常的简单紧凑，类似于一个葫芦形，从入口进来就能进到休息室主室，左手边有大壁炉，右手边楼梯前呢则是告示板，另一边的空间呢则是寝室区域，二楼的寝室还配有一个小小的阳台。可以说可能正是因为这里的简单紧凑，再加上比人头数还多的盆栽树，让赫奇帕奇公共休息室被公认成最舒适的休息室。以上便是本期视频的主要内容了，感谢各位的收看，最后别忘了留下大大的点赞，这对频道的发展能起到翻天覆地的变化。那我是夏叔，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